不知使了何等手段混入秦宫，使得少年秦王对你信赖有加，获取目下之显荣。秦使，在下的介绍，称意否？无冥冥之志者，无昭昭之明；无昏昏之事者，无赫赫之功。斯出身小吏，故以为垢莫大于卑贱，卑莫甚于穷困。若处于卑贱，却无奋发之心，更自命不凡，标榜与世无争，实乃故作姿态，禽兽不如。斯曾学于稷下，师于荀子，既未受围边三绝之苦，亦无学富五车之能，幸得秦王后代。诸位所学，不逊于斯。若悉入于秦，必为秦王重用。秦使徒逞口舌之力，在下无以辩驳。然我稷下学宫创立300余载，汇集法、儒、明、兵、农、阴阳100家贤士1000余人，更有孟子、邹子、慎子、申子、鲁连子、荀子，闻名于世。所著之书，盖有孟子、宋子、田子、郭子、晏子、春秋、荀子。敢问秦使之才，能胜于诸子否？才。高山仰止，斯自愧弗如。秦使所著只不过是区区的谏逐客书，既不敢在孟子尊前说仁，亦不敢在荀子座前论义，竟然胆敢修改诸子所用之书体，岂不贻笑于大方？当面指正我者，无师也；当面夸赞我者，无有也；当面谄谀我者，无贼也。今先生责问斯之过，为斯之师友，斯请论书文之道。不敢，请。诸侯征战，于各地营建关塞堡垒，互相防范，庶民深受其害。天下学人亦是如此。七国文字各异，书体混乱，有悖于礼法所倡之车同轨，书同文，行同伦。人无礼则不立，事无礼则不成，国无礼则不宁。诸位以为然否？秦王尊礼安民，方才修订秦传。孟子之王道，荀子之霸道，皆融汇其中。稷下学人以圣人为师，更当遵行，而非刻意诋毁。先生以为斯不足以修订书体，令稷下学人蒙羞，斯深以为是。不能则学，不知则问，斯求教于先生。诸多书体，何种为佳？先生，基案上卷书书体最佳。先生以为如何？的确不错。诸位以为如何？堪为典范，堪为典范。先生，可否请书者一见？不闻不若闻之，闻之不若见之，见之不若知之，知之不若行之。秦使何意？书者到来，先生自会明白。
你们前来作甚？先生，这2位先生便是书者。承蒙诸位夸赞。这便是大秦黎定之《秦传》。秦传。先生，稷下学人向来以天下民生为己任，当摒弃旧俗，其命维新。我要离开咸阳，城门关闭，谁也出不去。秦人见到你就放行，休要骗我。想起来了，我有未央军府上的通行屏障。去城门，快！驾！驾！铁腿马给我！壮士，秦人为何追你？虎狼害人，还需要理由吗？敢问壮士，你是哪国人士？赵人。我乃燕国太子丹，还请壮士说出姓名。你是燕国太子？正是在下。得罪了太子。免礼。壮士身处险境，但应伸出援手相助。只可惜我被秦人识破，未能探到消息。春平君与李牧将军现有何局？春平君命在下前往临淄，手刃李斯，以断秦齐之交。万万不可！李斯若在齐国遇刺，那齐王心生愧疚，秦王更不会轻易罢休。如此曰，合纵之举，反倒不利。太子岂能坐视秦国吞灭天下？壮士宽心，韩国公子非已赶往齐国临淄。胜负已定，韩人岂能扭转乾坤？壮士不知公子非之所能，他曾书信于丹，入齐后不与秦人争辩书文良友，而当激发齐人义愤以绝秦。丹以为公子非之计，定能触动齐人。大王，公子非心智无双，或令大王的谋划功亏一篑。派人去告知廷尉，公子非已说动齐王北秦，齐人重利，需从此处下重手，方可拉回齐国。诺。公子，公子终于来了。公子惊鸿不醒，才令这李斯小人得志。我已经看过《秦传》，的确胜过6国书文。我等只有从齐王入手，才可扭转颓势。齐王，先生尽管吩咐。
公子即可召集士人封堵驿馆，令秦使不得进入其宫。好，我这就去办。请司行请。你等这是要作甚？这就是秦传的下场。勒令齐商行用秦传，乃是羞辱我齐国。我等齐人誓死不从。对，誓死不从，誓死不从，誓死不从。诸位，若有不满，可以我等上殿面见齐王。休想！绝不容秦人踏入我们齐宫。滚出临淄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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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这可如何是好？必有诡诈。廷尉，大王书信。公子飞到临淄了，这必是他的谋划。公子妃现在身在何处？他若有胆，与我等当面便说。我若是他，现必在齐宫游说齐王。丞相，数百名的士人围攻了驿馆，是何人下令？无人下令。齐秦绝交，与我齐国大不利啊！秦王强力推行秦传，我齐人一番至极。即便绝交，也错在秦国。你可莫要一意孤行。齐国表面上风平浪静，暗地里恐有危险。公子，说话可得有真凭实据，不能妄言。秦王诏命，6国商贾行用秦传，6国不从。秦王为何独独毁绝与齐国通商，而不惩戒他国？齐国笃行和秦之策，但秦国蔑视齐国软弱，将齐国视作藩属。大王屈从秦王诏命，令齐商行用秦传，总有一日，秦王会命齐人议秦服，代秦官。到时候，齐国与亡国何异？胡说！关东列国皆如此看待齐国，非只是转述而已。大王，何事？上百士人围攻驿馆，请大王下令驱逐。秦王强令齐商行用秦传，齐人深恶痛绝。大王说阻挠齐人泄愤，临淄必陷入大乱。大王，齐人之愤，可为大王所用。大王可以此为由拒用秦传，秦王无话可说。丞相，通知秦使，临淄混乱，寡人不能保证他们的周全。委屈秦使暂且离开临淄。大王，寡人心意已决。诺。公子，秦王在何处见我？随我来便是。此殿是我大秦最为机密之地，大王指挥大军作战之处。
赵王衍命赵军征伐燕国后，我军在此地全歼赵守军，而后挥师挺进辽阳。太子再三恳求，甚至不惜多次顶撞大王，大王仍拒绝攻击赵国，并非视其燕国于不顾，而是要等赵军深入燕境，不能及时回援邯郸，方能一举重创赵国。此等机密要事本不便说破，大王以为太子能理解。哼！不料太子竟向赵国报书，赵太后相信了太子，弃用李牧，将军队交由护哲统帅。护哲轻敌冒进，被我清军所杀。太子为之于亲，大王待若上宾。可太子与赵国、韩国勾连不断，大王是顾念旧情，方能一再忍让。太子，不要一错再错了。能有资格进入这间密室的，我大秦上下不出10人，皆是寡人的心腹重臣，而你是唯一一个外人。大王，大王命秦国使臣3日内离开临淄，今日期限已到。以李斯的为人，他必有所动。这驿馆之外，遍布齐国士人，昼夜监视。李斯本事再大，也无法施展。公子太小瞧李斯了，他绝非坐以待毙之人。非还未曾听闻有能与李斯交手，讨得便宜的。公子放心，我率领士人们跟随，亲自将他送出临淄。公子，祭酒大人拜访。大人请。先生此来何事啊？老夫愿陪2位公子入驿馆，与秦使李斯面洽。先生何意呀？公子与李斯稷下同窗时，出则同城，食则同席。而今却冰炭不通气，寒暑不兼时，令人痛惜呀。事宜，事宜。我与他已经谈不拢了。齐王驱逐秦时，临淄城内人心惶惶，公子当与李斯面晤讲和，还齐人安定。李斯又逼齐商行用秦传，先生执掌学宫，当知此中利害。公子应当明白，学人论学求真，
乃为天下。秦传优于六国书文，为何不能行用？先生只埋首书案，不闻天下大事。非玉李斯争的不是书文良友，而是六国的命运。这齐国上人没做事啊？怎么办呢？看看秦人到底想干什么？这是要做甚啊？来，在前面，快上！这帮人是做事啊！我们过去看看。走，走，过去看看。站住！你等要干什么？临淄不太平，我等要随廷尉大人一起返回秦国。国将不存，谈何天下？罢了，公子与李斯已不是当年求学稷下的莘莘学子了。是啊，我们都回不到过去了。看了寡人与赵衍的对战，你心中有何感想？大王英明神武，但唯有仰视。你言不由衷啊！当为至于且，不敢欺瞒大王。可自你入秦以来，所做之事桩桩件件，皆不利于寡人。大王若有凭据，依照秦法，取单首级便是。你还知秦法呀？寡人若是真拿出凭据来，你便是有10颗头颅都留不住。既然如此，大王还等什么呢？寡人胜了赵衍，却失了朋友，这是为何呀？大王公赵，当真是为了姬丹这个朋友吗？大王除掉赵衍，灭了赵国，封地一转，下一个将要灭哪国？韩、魏、楚、齐，燕国能幸免吗？你燕人可以抗秦，然寡人敬的是慷慨气节之士，恶的是暗中作梗之徒。若你真是死心与寡人为敌，你又何必言不由衷呢？寡人只求你和寡人本心相待。大王听信谗言，冤枉于我。你暗中传书给韩非，使其阻我推行秦专之大计，这也是寡人冤枉你吗？寡人不和你抗秦啊，寡人恨的是你在欺瞒寡人啊！可你离开邯郸时答应过我，若你为秦王，不会欺负燕国。天下定义，乃天道之所在。纵然是寡人，也不可阻挡。
最后一次劝你了。大人，大人，来了。来了多少人？上百名秦商，粮车塞满了街市。跟我来。诸位，商贾重利，亦有家国。家国蒙羞我大秦商贾，该何去何从？和大秦瑞士一样，誓死捍卫大秦！誓死捍卫大秦！齐王听信谗言，驱逐我大秦使节。本使以大王名义宣布，大秦与齐国断交。从今往后，大秦商贾不入齐国，大秦一粒粮食也不输往齐境，齐国的齐完捐马也休想入函谷。你等甘愿遵行吗？没有大秦，何来我等今日？对，大人之令便是大王之命，我等身为秦人，自当遵奉王命。好，本使有令，运抵齐国的粮食和已购的齐完捐马，全部当街烧掉，以示我大秦与齐国断交之志。你等随本使回国，国府赔偿诸位所有损失。不需国府赔偿。为了大秦，我等受些损失，无怨无悔。无怨无悔，无怨无悔，无怨无悔。烧！怒！不能烧啊！我等烧秦国的粮食，与你们有什么关系？不能烧啊！不能烧啊！不能烧！不能烧啊！住手！住手啊！不能烧！李斯自毁秦人财货，以泄私愤，秦人大获全胜，快哉，快哉呀！我们败了。啊，大王，大事不好！大王，大事不好啊！大事不好，大王！李斯宣布断绝齐秦之间的邦交，秦商们在大街上焚烧大批的粮食和绢马，还说要跟着秦氏一同离开临淄了。什么？秦商烧毁粮食要归秦？是啊，此刻怕是已经动身了。这秦国的大商一走，我们的绢马没法换到粮食，怕是齐国立刻就要乱了呀！快备车！诺。丞相，你先去拦住李斯，千万不要让他把秦国大商带走了。寡人随后就到。诺。
手上还存有上百匹骏马，何时能交换粮食啊？粮食都已烧毁，齐人想交易，我等只剩灰烬。岂有此理！秦人太过蛮横。齐王羞辱我秦使，是齐国无礼在先。啊！为何停车？公子冲求见大王。他不引荐公子妃游说寡人，临淄也不会出这样的乱子。出城。诺。大王起驾。绝不会让秦人得逞的！哼！秦使留步！秦使留步啊！秦使留步！啊！秦使，哎呀，大王正在路上，还请秦使助步啊，助步！丞相，秦齐已断交，多说无益。有话好说，有话好说呀！这，吁！此乃秦人奸计，意在乱我大秦。丞相，休要上了秦人的恶当啊！这，告辞。公子莫要多言，一切由大王处置。大王马上就到，还请秦使稍后。齐秦交好多年，怎么会闹成这样？大王，秦使纵火滋事，扰乱临淄，该当即刻驱离。出口。秦齐断交，公子逼走在下，便可向韩国邀功了。李斯，你胡说！哎呀，大王驾前，二位慎言。秦使有什么要说的，尽管说，寡人自当主持公道。大王，秦齐交好数十载，互盟互信，商贸交通，本是两国之幸也。是，齐秦盟好，两国互利。我王真是与齐国之邦交，故命司使齐，与齐国共同商议，行用书文之事。原本诸事顺利，然韩公子非突然来到临淄，蛊惑齐人。齐人围攻驿馆，大王亦下诏，以维护之名，命我等离开临淄。我大秦一片赤诚之心，不想齐人却视若仇敌。既然我情你不愿，司只好带着秦人离开。不过，请大王细思，秦齐交恶，到底哪国得利？关东五国。大王所言极是。然关东五国中，以韩国获利最甚。秦齐断绝交往，两国商贾不能往来。韩国地处秦齐之间，
必会左右逢源，获取暴利，长久以往，齐秦之力进入韩国，故强韩而弱秦齐，此乃公子非在大王面前诋毁秦国，唆使秦齐交恶之谋也。莫非寡人真的被公子非骗了？大王可曾想过，韩国若无利可图，他公子非千里赴齐，费尽口舌，又是为何？大王，秦时狡辩，公子非乃欲合纵六国，抵御强秦，方才劝谏大王驱逐秦使。若真是如此，大王更要警惕韩国了。三晋与大秦乃是世仇，合纵之意，三晋最为踊跃。三晋被齐秦两大国夹在中间，千方百计合纵以弱秦。然弱秦后，又将对付哪一国呢？私以为，非齐国莫属。所以，无论是通商之利，亦或是列国之争，离间秦齐，获利最大的还是韩国。请大王思之。大王，即便秦使所言都是真话，可齐国一旦行用秦传，必会遭列国耻笑啊！大王欲行霸道，私认为，当效仿桓公、管子之策。凡治国之道，必先富民，辟田畴，治坛宅，免稼穑，兴集市。无事则民繁，无利则百业和兴。得盐铁之利，为山海之业，才能通货积财，富国强兵。我王诏命商贾行用秦传，是为革新通商之道，增进货殖之力。然列国不辨良友，同时又惊惧秦齐两国携手富强，这才多出微词，挑拨离间。此乃一派胡言。丞相以为如何？臣以为，秦国需要齐国的犬马，而齐国也需要秦国的粮食，故而齐秦两国应当互相倚仗才是。大王，齐国该与关东列国合纵，共御强秦。大王，商贾行用秦传，则秦齐两国通商必有增益。秦国不仅要购进绢麻，同时还急需齐国出产的铜锡、盐铁、皮革，以扩充军备。故秦齐携手，方能不惧列国窥视。好，齐秦盟好，两国互利。寡人决议，不再阻拦齐人行用秦传。大王英明。大王英明。大王，再有诋毁齐秦两国邦交，寡人绝不轻过。来。秦王行用秦传，列国商贾庶民必得其利，民望所归。秦王王霸之才，远在六国国君之上。日后，秦王一统天下，但愿以天下庶民为重。先生所言亦是我王之志。这是公子非下榻之地。多谢先生。
小星，你们先行一步，我还有事情要办。走。告辞。请独抢六国，福兮祸兮。大人到了。